三车志的读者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异音排除。一般车友最常遇到的状况就是变速不准，变速不准的话，它就会有一些咔啦咔啦的声音。我们操作方法是将飞轮放到最小尺，然后微调钮选到最紧。再来，我们操作变速，将飞轮往大的齿边方向变。如果没有往上变，或是产生异音，就逆时针旋转微调钮，直到没有异音或上档为止。再来，依序检查每个档位变速是否正常，有无异音。这样后边的调整方式已经完成。那前变速车友们最常遇到的就是半档之后链条仍然碰到导链器。那我们排除的方法呢，就是先解除半档，然后旋转微调钮，再拉半档，直到导链器不碰掉链条为止。车友们比较常遇到的第二个异音状况是刹车系统，就是刹车的时候发生呜呜呜的叫声。那我们排除的方法呢，就是将刹车块拆下做清洁。通常先将刹车块用砂纸磨平，再来就是拿布擦。那我们这样刹车的异音状况就排除了。那我们车友最常见的第三种异音状况就是踏板重踩的时候，它会有啪啪啪的声音，就是将踏板拆下。之后呢，就上润滑油，上完润滑油之后，再将踏板装回。这样子的话，踏板的异音就会排除。